原油牛骨髓又来了，今天是我妈给我糊的，不，一整坨，看着吗？很香啊，姐妹挂掉了。5块钱。我妈今天给我卤的是几块都挺大。妈，今天牛骨髓咋这么香呢？这里边有多余，好多垮不下来的。这咋还剩半拉呢？哇，它这个油还，瞅瞅，糊糊啊亮。这回谁要再说它是假的，我就糊一个给你们看。加鸡蛋糕糊糊这么下油啊，老香了！今天这骨髓嘛，绝了！又来吃大骨髓了。哎呦！这几个好大呀，姐妹们！一口一个，像豆腐脑一样。牛骨髓来了。今天炖的太久了，牛骨髓来了，哦，这有点坑哎，这也忒少了。
这块骨头切跑偏了。好辣呀！哎呀，随意。Thank you.
羊骨髓西西里。这样才名胜骨髓啊，一会儿更新个牛骨髓的。你们喜欢看我吃羊髓还是牛髓？